開き狼客やがカトンの排泄層おいらの芸術は相信不论是剪辑新手还是老司机，都会对镜头之间怎么合理切换感到头大。如果你也有这样的困扰，那么这50款丝滑的转场预设你就一定要知道。不管你有没有需要，这个视频你都要先收藏起来，因为以后一定会有用。导入预设的方法非常简单，在效果面板中点击右键导入预设，点击下载好的预设文件，选择打开，就可以看到50款平滑转场预设了。为了方便大家使用，我已经将所有预设汉化，各位可以放心使用了。虽然只有50款，但预设不在于多，简单实用，可以满足大部分的剪辑需求就完全足够了。使用方法也很简单，对于预设中带有嵌套使用字样的，我们只需要先找到2段素材的连接点，然后按住 Shift 键加左方向键4下，后退20帧切断素材，然后回到原来的位置，按右键加 Shift 键4下，前进20帧切断素材，最后将2段素材嵌套，将需要的预设拖入嵌套序列就可以了，最终效果还是很 OK 的。对于没有带有嵌套使用字样的另外3个预设，我们需要特别使用它们。首先找到2段素材，按住 Shift 键加左右方向键2下，各留出10帧的位置，将素材切开，然后把预设中带有前半段字样的预设拖入到第1段素材，那么后半段放入第2段素材，转场效果就完成了。对于预设中带有 First Second 字样的预设，我们需要先新建一个调整图层，将调整图层放在视频上方，同样左右各留10帧的位置切割好，之后按住 Alt 加左键复制一层调整图层，然后将 First 预设拖入第1个调整图层，将 Second 拖入第2个，这样转场就做好了。これが自由だ。当路灯断了。